大家好，然后今天董哥开个快递啊，请大家不要用这种小快递。你看这个快递包已经坏了啊，这么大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？难道是一块主板寄过来要维修的吗？哦，那不是，应该是宝贝硬盘。这个朋友已经说了二次开盘。二开的盘的话就不好玩了，因为这个二开不知道它原来是什么故障。因为专业的还好一点，不专业的话可能盘片的搞得很糟糕。好，我们看它这个盘。那确实开过啊。哇，这种盘坏的贼多。然后，但是当时什么问题也不知道，咱们进超净间，然后看一下。好的，我们来到超净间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盘要。我们看一下为什么没出来数据啊？我们目前观测这个盘片还是可以的。有划伤，边缘有划伤，不知道大家能看到吧？啊，有细微的划伤。但是按道理说应该能出一些数据啊，出全是肯定劲不大了，但是肯定能出来一部分数据。那好了，我等着给它盖上。